冒烟两个大羊头，能吃下去不？哎，冒热气呢。嗯，哇，真香！羊耳朵，下个锅。羊舌头，羊眼，其实这个就得吃热乎的才香呢，但是吃完了热乎的之后嗓子就不行了。哇，羊脑子，再来一个。这羊舌有点太烫了，稍等一会儿再给它炫了。羊眼，羊脑你吃吗？给，你给他，没放，这个是不辣的。八宝来了，you
今天又来两个羊头，这个羊头还是有一点点烫的。羊耳朵，羊舌草，好烫。嗯，结果羊脑。舌头，羊脑，今天又是两个羊头，肉都比较全乎，走着吧。哇、wow.
冒着热气儿呢。羊舌头，哎呦啊，羊眼，爸爸在那配乐呢，唱歌那个呢。哇，这比较干净，脆骨。整个的羊脑，哎呀，再来一个，哇塞！羊舌头有点烫，先放这儿。羊眼，羊舌头。